朋友睡觉打呼噜和磨牙哪个更不能接受？磨牙吧，因为那个声音听着就很刺耳啊。打呼噜就能接受吗？打呼噜如果正常人如果累的情况下，我觉得还是可以接受的。万一他天生就打呼噜，而且你总是比较晚睡。戴耳机吧。两个都不能接受，磨牙跟打呼噜啊，这样会吵得睡不着啊。磨牙吧，因为磨牙听起来会比较惊悚一点打呼噜你比较能接受啊，因为有时候听着他打呼噜的节奏也可以比较容易入睡。打呼噜吧，就是打呼噜声音比较大呀。说磨牙就能接受，磨牙声音会比较小吧？你听过别人？听过，两种都听过。万一他两者都具备，你怎么办？那就直接分手啊，都不能，但是磨牙更不行。就是万一他两者都有，你怎么办？两者都有，忍着呗。忍不住呢？叫醒他，叫醒他。打呼噜吧。为什么是打呼噜？因为睡不着啊，吵我啊。那磨牙就可以接受吗？对啊。那万一他两个都有，你怎么办？那我这就打他呀。要是打不醒，打不醒那就玩手机呗，玩到困了就睡了。都接受不了。那万一他两个都有，你怎么办？换掉。不可以跟你分手呢？那我接受打呼噜吧。可是他两个都有哎。两个都有的话，我分房睡。磨牙。为什么是磨牙？太吵了。打呼噜就不吵吗？我不打呼噜，只磨牙。那万一假如他两个都有怎么办？分手。开玩笑的。打呼噜啊，正常啦，每个人都有打呼噜，我也有。那你能接受吗？可以啊。打呼噜和磨牙比起来，哪个比较不能接受？我觉得还是打呼噜比较接受。天都打呼噜磨牙了。可以去医院里看一下啊，因为这种经常打的话，可以去带他去医院里或者治疗啊这种。